无也，陛下来遭拧喽！老爷叫您赶快过去嘞。历史书上不是说唐太宗李世民胸怀宽广，求贤若渴，如今本家三番两次的打了他的脸，拒绝了他的要求，他不但不生气，居然还亲自登门拜访了。呵呵，这李二登门拜访不就是想让本家代表大唐参加那个与吐蕃的比试，从小到大，本家天天被班主任逼着背那些古诗，如果说打败吐蕃人，那可谓是绰绰有余。但是我凭啥要帮他？难不成李二就靠一个登门拜访就想洗脱他悔婚的事实，就想让本家为他卖力？哎呦，那个来福啊，你就何陛下还有岳父大人说，我昨日肉夹馍吃多了，然后半夜又着了凉，到现在身子还没恢复啊！贼，可是陛下已经在庭里等早了，古也，您看看能不能勉强起来？贼可是打死啊！
那这事我可担待不起啊。姑爷，您再让我怎么回话？哼，你怕个鸡毛啊，实话实说便好，一切都由我担着呢。老爷大事不好了，少爷昨天吃肉夹馍的时候不小心着凉了，到现在还在咳嗽嘞，怎么样都不肯出来，说是怕传染给陛下。啊，什么，朕都亲自登门拜访了，下人还不肯相见，这是什么道理？陛下，小婿不识抬举，不肯与陛下相见，还请陛下恕罪。李道宗啊，李道宗，你这女婿的架子可是大得很啊，有病在身，怎么着，要不要朕派宫里的御医过来替他诊治一番呢？陛下，是小婿不懂事，臣这就把他换过来，还请陛下您再等待一回。罢了，他既然有病在身，我怎么好让他过来说话，让他先养着病吧，这事情改日再议便是。贤婿啊，陛下今日可是亲自登门拜访，点名了要找你，你却称病没有见他，如果惹怒了皇上，我们整个郡王府可都是要遭殃的啊。是女婿命不好，今日皇上大驾光临，我却没有这个福分，又生怕将这个病传给了陛下，故而才未能与陛下相见。也罢，为父深知你对陛下没什么好感，只是为父今日想要听一句你的实话，你这屡次三番的谢绝皇上的美意到底是为何？岳父大人，这是说的哪里话，我实在是知道自己能力不足，所以才谢绝了陛下的美意，我生怕会给我们大唐丢人，给我们郡王府丢人啊。你倒也不必瞒着我，你那几句诗作如今传得满长安城都知晓了，想来皇上也是对你的作品略有耳闻，这才几次想找你参赛的，你如此自谦又是为何？我实在是不想瞒着您的，虽然小婿在诗句方面有些才华，但不过是碰上了那天时地利随意编出来的，若是让我正儿八经的参赛，实在是惶恐啊。再说女婿早就表明心意了，实在是不愿意踏入这浑浊的官场之中，只愿陪着雪雁一生一世。可是这皇上都赶着过来见你了，你若是不肯答应，为父怕也是保不住你。岳父大人言重了，一人做事一人当，若是陛下真的降罪，我必然一人承担，绝对不会拖累家里人，拖累雪雁的。再说了，皇上的胸怀宽广，自然不会因为这点小事降罪于我们。你这孩子。也罢，你不想见陛下我也不勉强，既然你装病了，这几日就好好在府里待着吧，别出去抛头露面了，万一被陛下的暗哨看到了不好。哦了，多谢岳父大人提醒。确实朕当初悔婚于下人是朕不对，朕当时确实是瞧不上他，可朕实在是想不到下人竟然有这等才华，可是下人拒绝了朕那么多次，朕都没有迁怒于他，不仅如此，今日还屈尊亲自到他府上去，却还是没见到他，下人这臭小子到底想怎么样？当时银行和科举改革的提案都是出自下人之手，那时候朕还以为下人是迫于朕这天子的威仪才想要帮朕帮大唐的，现在朕却是什么都明白了，下人压根就不在意朕，只是想出手帮自己的岳丈罢了。父皇这是怎么了？为何满脸愁容却一直不讲话？不知道父皇在为何事烦心，可否说出来让女儿为你解忧？之前听励志那语气和下人似乎早已相识，如今这个局面让励志知道也是无妨，励志和下人早就没有了缘分，现在让女儿看看这个人乖张的性格倒是也好，省得李励志对他还颇有好感。还不是那个下人架子可是大得很啊。下人和父皇有什么关系？父皇怎么在生下人的气？下人他怎么了？那臭小子的文采你也是知道的，朕想让他代表我大唐参加这次的与吐蕃的比试，他却不答应，就算是朕亲自登门拜访，他居然也称病不愿意见朕。夏公子文采斐然，绝对不是一般人，怕不是因为不想踏入这浑浊的官场才拒绝父皇的。
这个李道宗倒真是招了个好女婿，架子比朕还要大。李道宗和虾人又有什么关系？父皇怎么突然提起李道宗的女婿？那虾人是你堂妹李雪燕用绣球招的夫婿，你还不知道吧？